没了，没毛病吧？我跟你们说，兄弟们，人体部位穴位最多的部位就是脚，是不是？是。脚一定要泡好，老铁们，我耗子每天晚上回家都泡脚，我骗你们是狗。今天我给大伙儿带来好东西，来看呢，够不够大包？看好了，这是啥牌子？我还是那句话，买过这个的给我扣个一，觉得好的扣个一。看好了，老铁们啊！广州白云山新群中华老字号世界500强的，能看到吗？中国人民保险承担，由中国人民，你看连足浴包都是中国人民保险承担，牛不牛逼？牛！18味草本足浴包，规格30克乘30包，这可以泡1个月，没毛病吧？一家人可以泡1个月。看好里边有些啥啊？看好了，艾叶、老姜、红花、川狗、当归、白芍、党参、桂枝、桑枝、独活、丹参、陈皮、牛血、透骨草、鸡血藤，是不是都是好东西？我不用多说吧？看好了，兄弟们，每一盒带自己的防伪针码，白云山新群世界500强，我耗子连卖个足浴包都给你卖世界500强，没毛病吧？一包我给你算3块钱一包，这是30包，是不是90块钱了？没毛病吧？听好了，还是那句话，越牛到最后，越是我的铁粉，是不是？越是铁粉，越支持我，我越支持你们。看热闹的都走了，是不是？天天问我要的足浴包来了啊！听好，300单，谁抢到谁的，因为这个玩意儿制造工艺比较麻烦，没这么多单，而且世界500强只给这么多，能听懂吗？90不要，砍一半，45，这样也别45了，运费我来，39块9上，39块9，能听懂吗？它是不是有2种规格？还有一种升级的什么？我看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24味草药，这是18味，这样2包一起39，2包一起39，我没乱来，给我扫。我说了，越牛到最后越是支持我的人，没毛病吗？越支持我的人，我越让你们买到好东西，买到便宜实惠的东西，买到放心的东西，行不行？我打开一包，这是24味的是吧？这是不是24味的？拿过来。这是24味的，没毛病吧？大一包，够不够大？我妈经常拿着什么花椒啊，什么陈皮啊，什么姜啊，什么的，就在那艾草啊那些就熬水。现在不用了，直接拿这个泡就行了，能听懂吗？直接拿这个一泡啊！看好了，我给老弟们剪开一段看看啊！我今天2种都给你上的39，能看到吗？值不值？我的个乖，是不是好东西？能看到吗？牛不牛逼？艾草、花椒、独活都能看到吧？给不给你？兄弟们，你就说这样的你泡在脚上面舒不舒服？耗子不拿假东西忽悠你吧，没毛病吧？给不给你？牛不牛逼？广州新群世界500强。啥玩意儿？全是回购的，你们都泡上了，泡了舒不舒服？你脚泡好了，你晚上都睡得香。我不是吹牛的，因为我们每个人每天累了，没毛病吧？辛辛苦苦了一天，你泡个脚，你就说舒不舒服？这样你给老板说，你给他说这一包算我的，就是上2包，还是上2包，再上个200单。但是拼手速了，老铁们能听懂吗？我就上200单，如果您拍到了，我恭喜你；你拍不到，你也别骂耗子，我只有这点能力了，好吗，兄弟们？世界500强，白云山的新群，中华老字号的，你外边去看看，你们买一包多少钱？这一包你都得花2-3块钱，没毛病吧？我今天算下来多少钱一泡？5毛钱一泡，5毛钱你泡个脚，一家人都泡了，没毛病吧？3
200单多一单没有，能听懂吗？